是小梗，小伙伴说了，蒙眼空岛上藏着紫萤石，是这个星球最珍贵的东西。而眼前发光的东西叫做星光桃子，需要剪刀采集，可惜我并没有剪刀，在这星球也没有材料合成剪刀，所以呢，改日再带回家吧。今天我就要上去这空岛上寻宝，我咻一下飞高高，这里好多的紫色的怪物。小伙伴说了，这是蒙眼羞羞，是这星球上最不讲道理的生物，我得小心点。一都溜达一圈了，什么东西都没有啊，这是假空岛。哎，什么情况，我没看错了吧，方块碎了，真奇怪，明明我不胖啊，这肯定不是我弄碎的。算了算了，隔壁还有一座更大的空岛，我去隔壁看看。我又来了，咦，那边有个紫色的方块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紫萤石。那我不客气了，我敲，这紫萤石真难敲啊，连钻头都挖得这么慢。啊，没了没了。小伙伴说过要用星铜钻头去挖的，哎，瞧我就是记性了。不过呀，这空岛上有一些很漂亮的花花，荧光彩色草，收得回去装饰我的米梗的五颜。哪边还有五颜六色的，真漂亮。啊，惨了惨了，被蒙眼羞羞发现了，这伤害也太高了吧，我不要了，快溜快溜，惹不起，我还是回到地面。呼，空岛上太危险了。现在呢，首要任务去找遗迹，找出星铜钻头的合成图纸。遗迹遗迹，你在哪？咦，看到了看到了，有四个对称柱子标志。喂，丹丹，你看到人类也别激动啦。嘿，过分了还打人，那我不客气了，我砍我砍，狗带了吧。现在就去挖我的宝藏，发光的晶体，希望给我星铜图纸。喷射钩爪，并不是耶，真失望，得继续找遗迹。我记得遗迹旁边一般还有一个或者两个遗迹的。果然又发现遗迹了，发光的晶体我又来了，我敲，气体提炼器，哎，又不是，幸好旁边还有一个，我来了。哎，什么情况，怎么什么东西都没有啊，小伙伴们，为什么这里没有发光晶体呀？可恶啊，又得慢慢找遗迹去了。哎，又到晚上了，不得不说遗迹真的好难找啊。咦，前面有发光的地方，难道有宝石？好像是个房子耶，难道有外星人？咦，真的有宝石，赶紧掳掉。星铜石，哦，原来这里能找到星铜石，太好了。嘿，有宝箱，不过什么都没有啊。你好，你是外星人吗？蒙眼星贝壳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你到底是干嘛的？反正他也听不懂我说什么，算了算了。回想这一整天的游玩，好倒霉哦，被蒙眼羞羞欺负，找不到星铜钻头图纸。小伙伴们，有什么办法能够快点找到星铜钻头图纸，做好变弹枪？我想回地球啊。